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这条路从姑还在襁褓里时，便已被人用阴谋铺渡，如今走到这一步，姑要的是清清白白的正统。众卿平身。皇儿，本宫才是你的生身母亲啊！放肆！舒太妃莫不是失了心智，竟敢在登基大典上口出狂言，污蔑天家血脉？本宫没有疯！20年前那一夜，明明是本宫。皇儿，你听本宫一句啊！舒太妃，你想说的那桩旧事，本宫20年前便已经知晓了。你说什么？你早就知道？是啊，那一年成行才满月，若不是那个5岁的小丫头，本宫的儿子怕是早已不在人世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魏国公审视世代忠良，功勋卓著。今喜天千金，朕心甚慰，特赐为未来太子妃，以结两姓之好。钦此。臣沈崇叩谢陛下天恩。国公爷快请起，这天大的喜事儿，咱家先在这儿给您道喜了。皇后娘娘还特意吩咐说，与国公夫人是自幼的交情，往后两家的孩子要常来常往。有劳公公跑这一趟，还请公公回禀陛下与娘娘，沈家上下必当万死以报君恩。这道旨意是天大的恩典，也是一道沉甸甸的枷锁。老爷何必愁眉？当年祖父随太祖打天下，立下汗马功劳，太祖荣宠，亲口许了沈家一个后位。谁成想祖父膝下只得我一个女儿，没能生下男丁。如今我承袭了爵位，这后位的恩典便阴差阳错落到了咱们女儿头上。我沈家世代是马背上正的功名，最重的是一个忠字，既受了这恩典，便是把整个沈家都记在了太子一身。皇恩浩荡，可这宫墙之内最是吃人。他这一生是富贵，也是身不由己。我的昭宁，但愿这泼天的富贵护得住你一世周全，而不是把你压垮。阿宁，你可算进宫了。母后说要让你陪我一起念书呢。锦衣，许久不见，你又长高了。瞧瞧，锦衣自小就黏着你家阿宁。刘姐姐，你我自幼的交情，如今儿女又这般亲厚，可真是天定的缘分。娘娘厚爱，是阿宁的福气。这丫头自小被臣妇娇惯，性子还要娘娘多多教导。我瞧着阿宁这般稳重懂事，倒是省心。过些日子便让她进宫给锦衣做个伴读，姐妹俩一处念书也热闹。嘘，阿宁，这是我弟弟，将来的太子，你也可以叫他弟弟。那我就叫他太子弟弟啦。你瞧，弟弟脚踝上有块月牙印子，跟我小时候一模一样呢。母后说这是咱们家孩子才有的记证，好光滑呀，红红的像个小月牙，真好看，跟你长得也像。他不会想到，正是今夜这一眼，日后救了这孩子一命。那么可爱的太子弟弟，我还没看够呢。是婴儿的哭声，这么晚了，他怀里抱的是谁？娘说过遇事别多管，可那哭声怎么听着就像太子弟弟呢？他走的不是大道，专挑没人的小路，我得看清楚他到底把太子弟弟抱去哪儿。娘娘说的没错，这一路果然连个看门的人都没有。今夜过后，奴婢便是手握泼天富贵的人了。我白天才抱过他，听着这哭法，错不了。这便是林瑜的儿子，本宫倒要好好看看，等来日他亲手扶着本宫的儿子坐上那把椅子时，他会是个什么滋味。林瑜，你处处压着本宫一头，可这一回，本宫要你连儿子是真是假都分不清。他把太子弟弟和淑妃娘娘的二皇子换了，怪不得那宫女鬼鬼祟祟，原来是淑妃娘娘指使的。他要拿自己的儿子去顶皇后娘娘的太子，干得不错。你且先回去，等下月你出宫那日，本宫自会再赏你一笔，足够你下半辈子高枕无忧。奴婢谢娘娘赏，奴婢必定守口如瓶，绝不敢泄露半个字。娘娘，今夜咱们把这店里的人都支开了，若是咱们也走了，这孩子无人看顾，
万一有个好歹，那也是他没福气。本宫的儿子此刻正睡在皇后的凤床上，做着将来的太子，这一个留着也是祸患。走，去给太子的满月宴道喜。果然是太子弟弟，真的被抱到这儿来了。就是白天我抱过的太子弟弟，那他们抱去皇后娘娘宫里的是个假的。昭宁，宫里不比家里，万万不可乱跑，否则不只是你，咱们沈家和府行差踏错便是灭顶之灾。可母亲也说过，皇后娘娘当年对她有天大的恩情，太子弟弟那么小，淑妃娘娘把他丢在这儿，他会被冻坏的，会没命的。娘说行差踏错是灭顶之灾，可若我装作没看见，转头走了，等天亮了，这就只剩一个冰凉的小弟弟了，我做不到。太子弟弟别怕，姐姐带你回家，咱们去找你母后。娘，对不起，这一回女儿没法听你的话，装作没看见。我若不救她，将来夜里闭上眼，定会一辈子不安生。太重了，我总觉得自己在干一件天大的事，要是被宫里的人瞧见，定要把我抓起来的。皇后娘娘的宫到底在哪个方向？这宫里的路怎么绕来绕去，全是一个样子。太子弟弟，你可千万别这时候哭，咱们快到了，再忍一忍。等见了你母后，姐姐就把你交给她，你就安全了。糟了，我是不是走不出去了？这要是天亮了，淑妃娘娘发现孩子没了，可怎么办？何人深夜在此？昭宁，怎么会是你？你怀里抱的是谁的孩子？娘娘，是太子弟弟，有人把太子弟弟换走了，我把他抱回来了。昭宁，你慢慢说，你方才说有人把太子换走了，是谁？娘娘，我瞧见一个宫女从您宫里抱走了太子弟弟，把另一个长得一模一样的娃娃留下了。那宫女把太子弟弟抱到一处偏殿，淑妃娘娘就在里头。淑妃娘娘给了那宫女一锭金子，还说等她出宫再重重赏她。淑妃娘娘说要叫您亲手扶着她的儿子坐上那把椅子。他们走的时候把太子弟弟一个人丢在黑屋子里，我怕他出事，就把他抱回来了。淑妃，她竟敢把程寒抱去了他的寝殿。是了，这月牙胎记是程娟落地那日本宫亲眼瞧着的，错不了，这才是本宫的儿子。若不是这孩子今夜误打误撞，等本宫察觉，怕是连尸骨都寻不回了。淑妃好狠的心。昭宁，你今夜救的是大昭的储君，是本宫的命根子，这份恩本宫记下了。你放心，今夜的事本宫绝不会让你白白涉险。弟弟终于到身边，超你姐娘淑妃娘娘，还有那个抱孩子的宫女，娘娘会怎么处置他们呢？传本宫的话，即刻封锁坤宁宫，没有本宫口意，一只苍蝇也不许飞进飞出。娘娘，这床上的当真不是殿下，眉眼是像，可仔细看，到底差了一分。他们长得太像了，眉眼鼻子都一个样。若不是白日里锦衣带我看过太子弟弟脚踝上的月牙，我也分辨不出。淑妃娘娘就是料定了，谁都瞧不出真假，才敢这般大胆。确认了，这枚月牙胎记认得清清楚楚，这才是本宫10月怀胎生下的程航。把这孩子原样送回淑妃殿里，不许惊动任何人。今夜之事绝不能声张，此刻若是闹开，淑妃一挡狗急跳墙，程衡这小小的身子未必经得起再一次的算计。本宫要忍到能将他连根拔起的那一天。昭宁，莫怕，今夜之事
只你知我知，你是本宫和太子的恩人，日后无论承环待你好不好，本宫都会拿你当亲生女儿一般疼。你母亲有的，你都会有。那一夜，我还是个不懂事的孩子，我只知道，从那以后，娘娘看我的眼神便和看旁人不一样了。这世上，从此多了一个只属于我和娘娘的秘密。阿宁，母后近来管得真严，我不过想出宫去你府上玩玩，她竟派了这许多人盯着，连口气都不让我多喘。娘娘也是担心公主的安危，公主金枝玉叶，宫里多派些人手照看也是应当的。我晓得母后是为我好，只是闷得慌。对了，宫里近来出了桩怪事，你想不想听？公主说便是。你是不知道，母后这阵子心情一直不好。前几日，她宫里那个待了多年，眼看就要出宫还乡的宫女，竟突然疾病没了。疾病没了？是啊，听说前一日还好好的，第二日人就不行了。母后还叹息了好久，给了那宫女家里不少安家银子。只可惜，眼看就要出宫享福了。是她，就是那个偷换太子弟弟的宫女。淑妃当年说，等她出宫便重重赏她。如今人要出宫了，却忽然没了，这哪里是疾病？淑妃这是杀人灭口，她在抹掉一切痕迹。这桩旧案远没有了结，我得把这桩蹊跷悄悄记在心里。阿宁，你脸色怎的这样难看？不过是个宫女，你认得她？公主说笑了，我哪里认得宫里的人，只是听着一条人命没了，心里有些不忍罢了。好端端一个人说没就没了，谁听了不唏嘘？生在这宫里，连命都由不得自己。沈夫人，母后说这些南珠成色顶好，阿宁戴最香缇，特意让姑给阿宁送来。臣妇待小女谢娘娘恩典，娘娘待阿宁实在太厚了。娘娘当真是把咱家小姐当亲闺女疼，这出宫赏赐的频次，满京城哪家姑娘比得上？可不是，这份荣宠真叫人眼热。京里都说皇后娘娘是把咱家小姐当亲闺女在养，那是自然。母后最疼阿宁姐姐了，比疼皇姐还多几分呢。等姑长大了，定要把这天底下最好的东西都搬来给阿宁姐姐。所有人都当这是娘娘的偏爱，可只有我知道，这泼天的荣宠里裹着的是一份救命的恩情和一桩不能说的秘密。那个宫女死的蹊跷，淑妃既敢动手灭口，便说明她从未死心。这后宫的水深得很，物证我替娘娘留着，总有一日这些会派上用场。在那一日到来之前，我要学会的是藏，是忍，是把这份恩情和秘密一并护好。娘娘用这满京皆知的恩宠替我挡去了所有窥探，世人只当我是侥幸得宠，无人会疑心这背后还藏着一桩惊天的旧案。这便是娘娘的高明。沈姐姐，不，阿宁姐姐。见过太子殿下。阿宁姐姐，这是姑今日在课上得了父皇赏的玉振金，姑瞧这玉色衬你，送给你。程恒，你这见花献博倒是一把好手。我的儿脸色怎的又白了？快送二皇子回宫歇着，让太医把那固本培元的药煎浓些。母妃，儿臣也想要一方那样的阵针。你身子弱，握不住笔，要那东西做什么？回去歇着。同是淑妃所出，六皇子这般抗剑，长子却被养成了这副残破躯骨。一样的爹娘，怎会差这许多？不是养不好，是他从未真心待过这个长子。他对长子的冷淡，连面上都遮不住。当年他拿亲生子去顶真太子，原就没打算让这孩子活得多好。如今换子不成，这长子在他眼里，怕成了一桩失败的累赘。可怜的二皇子，至今还不知道自己为何总得不到母亲半分真心。阿宁姐姐，你怎么不说话？是不喜欢这玉吗？殿下送的，姐姐自然喜欢，多谢殿下。这孩子待我是一片赤诚，我守着这桩秘密，护着他，也是护着自己的将来。终有一日，这桩旧案要见天日，到那时，我便是他最硬的一块铁证。承欢如今只会乃声乃意喊阿宁姐姐，连我这亲姐姐都比不上喽。承欢长大了，要保护阿宁姐姐。等承欢当了太子，谁也不许欺负你。哟，这话说的倒像个小大人。阿宁，你瞧他这副护短的模样，今后有你受的。殿下的心意，姐姐都记下了。
陛下，小女昭宁今日即毕，蒙陛下与娘娘亲临，实乃沈家天大的荣幸。只是外间风言风语，说小女年岁长于太子，臣心中实在惶恐难安。爱卿多虑了，当年太祖立下的婚约，朕与皇后从未想过更改。太子妃年长几岁，更知礼序，日后方能稳住东宫。爱卿放心，这门亲事无论如何是退不掉的，谁敢嚼舌根，便是与本宫为难。臣谢陛下，谢娘娘隆恩。沈家世代忠良，朕信得过。这婚约是太祖定下的，是两家的体面，谁也动摇不得。陛下与娘娘待沈家恩重如山，可这恩典越重，沈家越是退无可退。昭宁这一生便只能与太子绑在一处了。走，随朕去看看今日的小寿星。朕这个准儿媳可是越出落了。别喊，是殿下。安宁姐姐，姑求了父皇好久，他才肯带姑出宫。这是姑特意为你挑的吉逼礼。姑瞧这簪子上的并蒂莲好看，就让这内务补的师傅打了出来。殿下翻墙进来，小心摔着。这要是磕了碰了，娘娘可要心疼了。姑身手好着呢，为了给你送礼，这点强送。好你个程衡，朕说一进门怎么不见你？原来是翻墙送礼来了。父皇，这是姑的一片心意。谢殿下，这发簪昭宁很喜欢。你喜欢就好，下回姑再给你寻更好看的。等姑大了，要把整座宝库都搬来给你。殿下有这份心便够了，往后切莫再翻墙，仔细商着。要送礼，光明正大走正门便是，姐姐总会见你的。这小子倒是个长情的，从小到大眼里心里就装着这一个阿宁姐姐。沈家这门亲事，朕没看错，太子待昭宁是真心实意，这便好。只盼这份情能经得起将来的风风雨雨。罢了罢了，礼送了，便随朕进去用膳。及笄之后便是大姑娘了，往后你要学的规矩还多着呢。若在府里待得闷了，便多助宫来陪陪本宫。昭宁领命，谨遵娘娘教诲。得空多进宫看看承环，你们自小一处长大，这份情分总归是不一样的。娘娘待昭宁的好，昭宁这辈子都记着。傻孩子，你我之间何须言谢？有些恩情是要拿一辈子来还的，本宫还你的也是一辈子。娘娘说的还一辈子，我懂。她还的是我5岁那夜的救命之情，我守的是大昭储君的安危。这一来一往，我和娘娘早已是一条船上的人。沈姑娘，步子要稳，脊肩要直，这不只是规矩，更是皇家的颜面。日后你母仪东宫，一举一动，满京城都看着，半分错处都出不得。娘娘待我恩重如山，这条路我既选了，便要走得稳稳当当。我要让所有人都挑不出错处，也保住我自己。沈姑娘是个有定力的，这般心气，将来必能在那深宫里站稳脚跟。流言也好，算计也罢，这深宫里没有一处是安稳的。我只有把自己立得稳稳的，把规矩学到挑不出错，将来才护得住该护的人，也护得住我自己。哟，沈小姐今日也进宫了，这般勤快，倒真把这坤宁宫当自己家了。说起来，沈小姐这般年纪还日日往宫里跑，外头可有不少话呢。淑妃娘娘安。娘娘，臣妾倒不是多嘴，只是近日瞧着赵将军家的嫡次女，礼部尚书家的孙女，年纪都与太子殿下相仿，正是红袖添香的好年华。将来殿下大婚，与那般佳人站在一处，才叫珠联璧合，是不是？够了！太子妃的人选是陛下钦定，太祖亲准的，什么时候轮到你在本宫面前指手画脚？娘娘息怒，臣妾也是一片好心。淑妃若当真有这份闲心，不如多去操心操心你那二皇子的婚事。本宫瞧着他的身子骨，可比这门亲事要紧得多。昭宁，你瞧见了，他从没死心。这宫里要变天的那一日，迟早会来。昭宁明白，娘娘放心，昭宁会守好本分，绝不给他可乘之机。娘娘，淑妃今日急着替殿下令损妃，她不只是看不惯昭宁，她是想把自己人安插进东宫，再图后事。你能看到这一层，本宫便放心了。这宫里光有恩宠不够，还得有这份明白。小姐，外头那些碎嘴的又在编排您了。
说什么您都17了还没过门，太子才12，这门亲事悬得很。随他们说去，嘴长在别人身上堵不住的。我若为这些话动了气，倒睡了某些人的意。这些流言来得蹊跷，背后未必没有淑妃的手笔。他想用满京的唾沫逼我自乱阵脚，逼帝后退婚，我偏不如他的意。可那些话太难听了，说小姐占着太子妃的位子是耽误了大好年华，还有人说等太子能成亲，小姐都成半老司娘了。同龄的姑娘多半已许了人家，我却要等一个比我小5岁的少年长大。这京城里再寻不出第二个像我这样的待嫁女了。可那些人不知道，我等的从不是一桩婚事，而是一份谁也不走的安稳。这份等待背后是娘娘的恩，是承换的情，更是我自己选的路。流言再多也动摇不了我半分。小姐心宽，换了别人怕是早被这些闲话逼得哭哭啼啼了。哭有什么用？这世道对女子苛刻，越是哭越叫人看清。我偏要稳稳当当的站着，让他们瞧瞧谁才笑到最后。小姐这份心性，奴婢是真比不了，难怪皇后娘娘这般疼您。这世上的安稳从不是别人给的，是自己一寸一寸挣来的。等着瞧吧，风雪总会过去，到那时谁笑得最响，谁就最先收声。我倒要看看这京城的风到底往哪边吹。阿宁，等我出了宫，你再想见我可就容易多了。外头那些风言风语，你千万别往心里去。母后和我都站在你这边。公主大喜的日子，莫为我操心，我好得很。倒是公主，今日是你的好日子，可要欢欢喜喜的。我就是舍不得你，这些年多亏有你陪着我。往后你若受了委屈，只管来寻我，我替你出头。公主这份情，昭英记下了。阿宁姐姐，你今日这身衣裳真好看。见过太子殿下。在皇姐这儿哪来这么多礼数？你瞧瞧这一进门，眼里就只看得见他的阿宁姐姐。程恒，今儿可是我大婚，你这礼送的可没你阿宁姐姐的厚。皇姐的礼自然也备了，只是阿宁姐姐的要更用心些。别人都说太子嫌我年长，避而不见，可只有我知道，他每一次见我，眼里那点光是装不出来的。这份情分比满京的流言金贵得多。阿宁姐姐，等皇姐的喜酒吃完，姑送你回府可好？殿下今日是来贺喜的，莫要冷落了公主。回府的路，昭宁自己走得惯。这日子过得真快，自打长公主出嫁，府里就冷清了不少。能不冷清吗？公主们一个个都嫁了，咱家小姐却还顶着个未来太子妃的帽子，待在闺中。京里那些碎嘴子背后笑话的可难听了。可不是，都说小姐年纪大了，太子殿下迟早要厌了她，这话传得满城风雨。咱们小姐面上不显，心里哪能真没事？这般熬着也是苦了她。今日是我19岁生辰，他又亲自来送礼了。这些年，无论流言多生，他从未缺席过我的生辰。太子哥哥，你可算来了！等你当了皇帝，能不能让我姐姐早点嫁过去，我也好跟着进宫玩？你个小猴崽子，这字写得跟螃蟹爬似的，丑得没法见人。今日不练满100遍，谁求情也没用。阿宁姐姐，生辰快乐！外头那些话你别听，姑说过的，会保护你。多谢殿下，有殿下这句话便够了。姑知道外头那些人怎么编排你，等姑再大些，便能堵住他们的嘴。阿宁姐姐，你只管等着姑。殿下快长大吧，昭宁等得起。启禀太子妃，殿下正随大臣南下查办一桩桩贪墨大案，分身乏娃，特命奴才将生辰贺礼送达，望太子妃宽宥。听说了吗？太子今年连他的生辰都没亲自去国公府，那是自然。谁乐意娶个大自己5岁的老姑娘？殿下这是眼不见为净喽。可惜了那沈家小姐，空顶上太子妃的名头，到头来怕是要落得一场空。我倒听说宫里有位娘娘一直想给太子另选妃呢，这事儿悬。所有人都默认太子终于厌倦了我，可只有我知道，他是为了国事难下。这点油盐撼动不了我们之间的根基。小姐都20了，京城哪家姑娘20岁还不成亲？夫人这2日愁得头发都白了。这皇家的亲事推也推不掉，成又成不了，真急死人。我倒不急，瞧着成和，总觉得他还是个小弟弟，哪里就到了谈婚论嫁的时候，急的从来不是我，是那些看热闹的人。把这些都给阿宁送去，让他好生补补身子。等程恒查案回来，本宫定让他亲自去府上赔个不是。谁敢再嚼舌根，本宫便治谁的罪。娘娘，外头的流言越传越凶，
怕是有人在背后推波助澜。本宫岂会不知？他想用这满京的口水烟拧逼陛下退婚，可惜他打错了算盘。沈家的女儿本宫护定了，他若再敢兴风作浪，本宫便让他偷鸡不成蚀把米，自食其果。阿娘，我这心情真是不好。驸马他娘竟想往屋里塞个庶出的外甥女做妾，我气不过，罚那不争气的跪了半个时辰。公主快消消气，仔细气坏了身子。您如今有孕在身，万事都得以胎气为重。我也是被气糊涂了。说起来，外头都说你婚事多舛，我这心里替你不平。可母后说越是这时候，越要沉得住气。娘娘教导的是，公主放心，昭宁稳得住。我才不气，驸马自己也乐意跪着认错，我不过是给他个台阶下罢了。陛下，此乃上苍示警，为社稷平安，来年不宜办喜事。这太子妃的人选也当重新斟酌。臣附议，京中适龄才女比比皆是，且年纪与殿下相仿，定能护佑太子平息天灾。混账！沈家当年随太祖打天下，九死一生的时候，你们怎么没人说八字不合？太子落地时便与沈家女合过八字，那时你们怎么不说不合？如今一场雪灾，你们就把天灾的罪责推到一个女子身上，没有沈家，哪有今日的太平？这才几年，沈家的女儿倒成了你们口中不祥之兆。朕太乙太祖钦定，朕亲口许下的，谁再敢借天象生事动摇国本，便是欺君罔上，朕绝不轻饶。回去再算，算到朕满意为止。若再敢拿天象做文章，动摇国本，朕摘了你这顶乌纱。臣遵旨。沈爱卿受委屈了，朕在此向你保证，这门亲事谁也动不得，朕定会给沈家一个交代。臣谢陛下，陛下隆恩，沈家世代不忘。回去告诉昭宁，让她安心待嫁，旁的事有朕。22了还没嫁出去，这沈家小姐怕是要在闺中住一辈子喽。占着太子妃的位子这么多年，结果一场雪灾就八字不合，真是天大的笑话。23了，整个京城怕是再寻不出第二个像我这样的大龄待嫁女了。他们越是笑，我越要站得稳。这一局棋还远没到落子的时候，陛下与娘娘替我挡了明枪，可这案件得我自己接着。我等的那一日总会来的，到那时，所有看清过我的人都会明白，谁才是笑到最后的人。殿下，阿宁，才几个月不见，他竟像是变了一人。那个奶声奶气喊我姐姐的小弟弟，长成了顶天立地的男大汉。这一趟南下查案，怕是让他真正尝到了朝堂的风霜。这一路上，姑想了许多。从前总觉得护着你是一句空话，如今姑手里有了实权，才知道要护一个人，得自己先立得住。昭宁见过太子殿下，在你面前何须这般？南下一路奔波，孤刚回京，便听说钦天监那帮老东西又在父皇面前胡言乱语。陛下圣明，已替昭宁主持了公道，殿下不必为此挂怀。孤怎能不挂怀？父皇和母后已重新选定了吉日，就在明年2月。这一回，谁也别想再拦。他这一去一回，是真的长大了，这份笃定，连我都觉得安心。看来这桩被全京城唱掰的婚事，终究是要成了。阿宁，等过了年，孤便风风光光的把你娶进东宫。这些年委屈你了。不委屈，能等到殿下长大，是昭宁的福气。殿下，昭宁有一事相求。这些年外头都说昭宁年长殿下5岁，配不上东宫。若拉日殿下不愿要一个大5岁的正妻，能不能放昭宁去西北，看一看大漠风光？你说什么？京城贵女，人人都想嫁入东宫，比昭宁年轻、比昭宁貌美的，如过江之鲫。殿下何必为了一桩旧婚约委屈了自己？与其将来生怨，不如此刻给彼此一个体面的退路。阿宁姐姐，这玉佩姑既然送了，便断没有收回的道理。不管你是大姑5岁还是10岁，姑的太子妃这辈子只能是你。什么贵女，什么风光，姑一个都看不上。姑要的从来只有你一个。罢了，既然你这般笃定，那这条路我便陪你走到底。从今往后，我再不会用流言来揣度你的心了。
昭宁见过长公主，恭贺公主喜得麟子。你可算来了，快坐到我身边来。阿宁，那是三皇姐，怪爱挑事儿，你别理她。公主放心，昭宁省得。沈小姐也来了，这日子过得可真快，一转眼又快到年关了。说起来，沈小姐的婚事也真是好事多磨。这女子啊，最好的年华就那么几年，可经不起一拖再拖。明年2月，还真不知会不会又生出什么事端。沈小姐可别从桃李年华一直熬成了半老捆马，到那时可就真的经常被笑话了。多谢霍姐，不过你三皇姐这般替昭宁操心，倒叫昭宁受宠若惊。阿宁，你这张嘴可比从前厉害多了。这些年被人编排惯了，再不学着自己接招，可就真要被人踩到泥里去了。再说了，今日是公主的好日子，我可不能让人扫了兴。三皇姐对姑的未婚妻似乎很有些意见。见过太子殿下。我不过随口说笑，太子何必当真？随口说笑，三皇姐有这般闲情，不如去管管自家的驸马。他此刻正在红绣坊与人私会，想必明日御史台的折子就该递到父皇案前了。皇姐还不快回去，晚了怕是连人都拦不住了。阿宁，故意让母后给你安排了一位宫里的嬷嬷，明日便会去府上报道。往后你出门务必带着她。府里也有2位教导规矩的嬷嬷了，殿下何必多此一举？她不是去教你规矩的，她是嫌我太好欺负，怕我在外头受了委屈无人撑腰，特意给我寻了个能替我开口的人。这份心思比那玉佩还要金贵。往后谁再敢拿那些闲话刺你，你只管报到姑这里来，姑替你出气。殿下待昭宁这般好，昭宁都不知该如何报答。你好好的便是对姑最好的报答。这些年是姑还太小，护不住你，如今姑长大了，再不会让你独自受那些委屈了。老奴徐氏见过太子妃。哟，这都24了还没嫁出去，又要学新规矩呢？哪来的无知妇人，当着未来太子妃的面口出狂言，是想去宗人府领几板子，长长记性吗？徐嬷嬷好气势，太子子妃金尊玉贵，岂容这等无知妇人放肆？老奴奉命而来，往后这些决议都交给老奴便是。殿下临行前再三叮嘱，要老奴护好太子妃，断不能让人欺了去。原来他人虽不在，那份惦念却一刻也没断过。我明白了，他这是嫌我性子软好欺负，专门给我寻了个嘴替来。这般细心，倒真不像个还没长大的少年。太妃，这腰身咱们又往里收了半寸。您瞧这领口的亲缝，翱翔9天，用的可是最时兴的侧丝工艺。这样的嫁衣，满京城也只有太子妃配得上。当年量身时，您还是个待嫁的姑娘，如今这衣裳总算盼到了出阁的日子。这件嫁衣做了又改，改了又做，等了这许多年，总算要派上用场了。这世上的事急不得，该是你的，迟一些也终究会来。我等的从不只是一桩婚事，是一个堂堂正正谁也奈何不得的太子妃之位。辛苦掌柜了，改了这许多次，总算合适了。不辛苦，这门亲事耽搁了些时日，小姐身量长开了，改衣是应当的。能为太子妃做嫁衣，是小店天大的体面。这一年说快不快，说慢也不慢。流言蜚语听了1年，这件嫁衣也跟着我想深又改。太子妃这身庞夹气度，端得里那些个嚼舌根的，往后怕是要把舌头都咽回来。掌柜过誉了，这衣裳能做得这般好，是掌柜的手艺。把前几日刚收上来的那对白玉如意也添进去，还有那尊赤金观音一并抬到头台里。夫人，这已是您第7回往单子上添东西了，这嫁妆怕是连10里红妆都抬不下了。我就这一个女儿，她在外头受了这许多年的委屈，我别的帮不上，只能给她多备些嫁妆，叫她进了东宫，腰杆挺得直直的，谁也不敢轻看她。这一日，我们盼了整整19年，昭宁这孩子受的委屈总算到头了。是啊，只盼她进了东宫，往后顺顺当当，再不必受那些嫌弃。
母亲，女儿是嫁入皇家，又不是不回来了，莫要伤心。你记着，皇家终究不比寻常人家。咱们沈家虽不纳妾，太子将来却自会有侧妃。你要看开些，莫要为这些事伤了自己的心。母亲怕我步了那些人的后尘，可我早就想明白了，靠人不如靠己。程璇的情义是真，可情义之外，我还得有自己立身的本事。母亲放心，女儿都省得。女儿要的从来不是那虚无缥缈的偏爱，情爱这东西像云烟，抓不住的。女儿要的是凭自己的本事，在那东宫里站稳脚跟，挣一份谁也夺不走的体面。我的昭宁长大了，是娘小瞧了你。母亲，您放心，女儿这一生要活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这深宫风浪，女儿接得住。我守着一桩天大的秘密进了这局，便要凭这份心智与隐忍，在这盘棋里替自己挣一个稳稳当当的位置。情爱会变，唯有自己挣来的本事与体面，才是真正靠得住的依仗。这一点是娘娘用一辈子的隐忍，一点一点教会我的。当这一声声太子妃真切地落在耳畔时，我心中竟没有多少实感。这条路，我走了整整19年。太子妃到！入了东宫，国公府便远在身后了。往后想回去，怕是难了。属于沈昭宁的新人生，终于要开始了。殿下，喝了多少酒？阿宁，我们终于成亲了。殿下喝多了，先歇歇吧。姑不困，姑等这一日等了好久好久。阿宁，往后这东宫便是你我的家了。20年前那一夜，我抱着襁褓中的他在宫里狂奔；20年后的今夜，我成了他的妻。这世间的缘分，当真奇妙的叫人不敢深想。只是这份缘分背后压着的秘密，唯有我一人知晓。他的目光比这满屋的红烛还要烫人，这酒有些辣。阿宁，从今往后，你便是姑的妻了。成婚之前，我从不敢深想，可如今真要与他结为夫妻，那桩压了我20年的心事，却再也按捺不住。这皇家局谋落乱，当年那一夜兵荒马乱，万一我还是看漏了呢？二皇子和太子长得那般相似。阿宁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殿下别动，让昭宁看一眼，求老天保佑，让我没有认错。这20年的守护绝不能是错的。阿宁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姑又跑不掉。殿下莫问，让昭宁看清楚了，昭宁这颗心才能落回肚子里。若我当年真看漏了，这20年的恩情，这满京的等待，岂不都成了一场天大的笑话？不会的，那枚月牙胎记，我记得清清楚楚，绝不会有错。可成婚这等大事，我总要亲眼再确认一遍，才能安心。没错，胎记还在，我没嫁错人。脚踝的月牙分毫不差，我没有看漏。那一夜拼死抱回来的就是他，20年的提心吊胆，到今夜总算可以放下了。闹了半天，你是为了看姑这颗痣？这痣姑生下来便有，能长到哪里去？殿下不懂，这颗痣是昭宁的一桩心事，压在心头整整20年，如今总算落定了。萧承寒，今日要去给父皇母后请安，你怎么不唤醒我？急什么？难得能多看你一会儿。胡闹！误了请安的时辰，仔细母后笑话。这少年郎正是缠人的年纪，瞧着是长大了，骨子里那点粘人的性子倒是半分没变。从前你总隔着规矩，隔着名分，姑想多看你一眼都难。如今你是姑的妻了，姑偏要黏着你。殿下都是要顶天立地的人了，怎么还像个孩子？快些，莫真误了请安。太子殿下、太子妃，请安的时辰到了。瞧瞧，到底是程璇懂事了，知道心疼媳妇儿。只是这请安的时辰，倒比往日晚了些。母后，是儿臣舍不得叫醒阿宁，她这些年在府里熬着流言，受了太多委屈，如今好不容易能睡个安稳觉，儿臣怎忍心扰她？哈哈，年轻人琴瑟和鸣是好事，朕瞧着这心结一解，程砚越发沉稳了。
倒比从前更有担当了。这些请东宫纳凉替的折子都退回去。本宫今日把话撂在这儿，只要太子妃一日未诞下嫡子，东宫便一日无妾。这是规矩，也是本宫给你的底气。昭宁，你受得起？儿臣谢母后隆恩，母后的苦心，儿臣都懂。傻孩子，你为本宫为程衡担了多少，本宫心里都记着，这点底气是你应得的。母后的话，你都听见了。这东宫，这辈子就你一个女主人。殿下，咱们要个孩子吧。孩子？现在？咱们成婚还没多久。母后推了一时的佛子，推不了悠悠众口。唯有诞下嫡子，我立身东宫，才算真正有了最硬的底气。那些继继人再无半个可乘之机。这一步，我比谁都看得起。听说了吗？这安王妃陆芷虽封了郡主，可家里早就没人了。是啊，父兄为国捐躯，名头好听，实则就是个无依无靠的孤女。要不是淑妃娘娘亲自去求的旨，这门亲事哪能轮到安王？我倒瞧不明白，淑妃娘娘是二皇子的生母，怎么为他寻了一门毫无根基的岳家？这话可不敢乱说，娘娘做事自有娘娘的道理，哪轮得到咱们揣过？侥幸祸从口出。本宫用一个忠烈遗孤的名头，给荣泽换了个毫无根基的岳家，一个没有母族倚仗的安王才好拿捏，才好为本宫所用。林姨，你护着你的太子，本宫也在养自己的刀。这盘棋谁输谁赢还早着呢。他在养刀，养一把日后能捅向东宫的刀。我得把这桩看似寻常的喜事记在心里。这已是本月太后娘娘赐下的第3批做胎药了，听闻外头几位娘娘私下都在议论呢。能不议论吗？陛下近来身子骨大不如前，满朝文武的眼睛都盯着太子妃的肚子，若再没动静，怕是又有人要提纳凉地的事了。成婚这些时日，我的肚子始终没有动静。母后赐下一批又一批的做胎药，外头的闲言碎语也一日胜过一日。这宫里的女子连能不能生几时生都成了旁人嘴里拿捏的把柄，可我偏不慌乱，正中了那些盼着东宫纳妾之人的下怀。孩子的事急不来，我自有我的章程。我立身东宫，靠的从不只是这一桩。阿宁，太医说你我身子都康健，外头那些嚼舌根的话你莫要听。孩子是缘分，早晚会有的，不急。陛下病重，母后也急，臣妾只是怕辜负了大家的期望，怕又给那些人留了口实。阿宁，你听姑说，只要姑在位一日，纳妃也好，梁帝也罢，谁也逼不了你。这东宫的主母只有你一个，永远都是。他待我的真心，从来不必怀疑。可我要的，从不是靠他护着的安稳，是自己也能撑起半边天的底气。阿宁，这几日你就待在东宫，哪里也别去。母后那边也不必去请安了。殿下，出什么事了？父皇病势惨重，朝中暗流汹涌。有些人怕是要趁这个空子兴风作浪了。东宫城高墙厚，又有姑的人手死守，你留在这里最安全。切记，无论外头闹成什么，你都不可踏出宫门半步。殿下放心，臣妾省得。倒是殿下你万事凶险，你身为储君是重好之地，臣妾在东宫为你守好后方，不必为我分心。有你这句话，姑便安心。留下一半人马死守东宫，没有姑的手令，任何人不得擅入。若有强闯者，先拿下，再回禀。他这是在留后路，连东宫都要封锁死守了。看来这天真的要变了。我是将门之女，关键时刻绝不能乱了阵脚。程颜在前朝拼杀，这东宫的后方便交给我来守。自打5岁那年抱着真太子在宫里狂奔，我就晓得这深宫从来不是安稳之地。今夜要变天了，可我等了这许多年，早已不是当年那个只会哭的小丫头。这场风雨我接得住，也守得住。娘娘，不好了！安王勾结外戚，带兵逼宫了。安王敢在此时逼宫，背后定是淑妃与外戚撑腰。他们算准了陛下病重，人心平动，想趁乱夺了这江山的正统。我若守不住东宫，程邯在前朝就是腹背受敌。慌什么？东宫的侍卫还未退，本宫也还没倒下。都听本宫号令，安王逼宫，名不正言不顺。我等死守东宫，便是守着大昭的正统；退一步，便是万劫不复。今夜
我与诸位共守此门，人在门在。萧承营，你一定要平安，这东宫的一道门，我替你守着。我沈家的女儿，从不是只会在闺中等人来护的菟丝花，今夜便让这满宫的人都看一看，将门之女是怎样守住自己的家。承运，你没事就好。没事了，都过去了。乱党已被拿下，父皇也无碍。东宫这里可有惊扰到你？东宫固若金汤，一个乱兵都没能闯进来。我答应过你，会替你守好这后方，便一步也不曾退。孤竟不知，太子妃还会舞枪。殿下怕是忘了，我沈府是将门出身，男子能提枪上阵杀敌，女子亦能持枪守门护驾。是姑小瞧了你，有其如此，是姑之幸，更是大招之幸。从前他护着我，今夜我也护住了他的东宫。我们之间从不是谁依附谁，安王不过是淑妃推来的一把刀，刀断了，握刀的人却还藏在暗处。这场逼众掀开的不过是冰山一角，那桩压了20年的换子旧案，才是真正的风暴雨。承欢，江山交给你了，要护好正统，护好。父皇放心，儿臣定不负所托，儿臣定护好这江山正统，护好阿宁，护好母后，绝不让任何人再有可乘之机。父皇！他来了，20年了，这桩换子的旧案，今日终究要见天日。太妃妃娘，您不能擅闯！舒太妃，你不在宫中安分待着，跑到御书房来，又当着满殿的人，是意欲何为？我守着的物证人证，等的就是这一刻。当年那个5岁的我没能护住的公道，今日由我亲手讨回来。皇儿，本宫才是你的生身母亲，你信本宫，本宫从不会骗你。舒太妃，你可知方才这一句是诛九族的死罪？先帝尸骨未寒，你便在御前胡言乱语，是嫌这天下不够乱吗？死罪！你身上那枚胎记，本宫认得清清楚楚，当年是林毅那贱人吃这个，才把从本宫怀里夺了去。舒太妃，你想翻的这桩旧案，本宫陪你翻到底便是。只是空口白牙，谁也做不得数。把安王萧荣泽也一并提到御书房来，这御前对阵缺了他，可对不齐。你提他来做什么？母后早有准备。这桩压了20年的旧案，今日怕是要彻底见天日了。舒太妃，你说朕是你亲生，那朕便问你，你既是朕的生母，20年来为何从不曾在朕面前露过半分慈母之态？皇儿，本宫不是不疼你，是不敢疼啊！当年离于势大，本宫一个失了亲子的母亲，连哭都不敢哭出声。这20年，本宫眼睁睁看着你被他抱在怀里，叫他母后，本宫的心早就碎成了渣。他哭得这样真，可他口中那个被夺走亲子的可怜母亲，与朕记忆里那个对体弱二皇兄冷眼相待的舒妃，怎么也对不上。说重点，你拿什么证明你这一番话不是疯魔后的攀污？空口编派天家血脉，单这一条便够你领死。朕给你一个把话说清楚的机会，可你若拿不出实据，便是欺君罔上，扰乱国本，朕绝不轻饶。证据，本宫有证据。当年那夜是本宫宫里的秋桐亲手把抱出坤宁宫的，只可惜那贱婢嘴不严，本宫不得不。舒太妃，你倒是说下去。那秋桐眼看就要出宫还乡，却暴病身故，原是死在了你手里。一桩灭口的人命官司，你今日是自己招了。本宫没有，是他自己病死的。你别想血口喷人。一个连灭口都做得出的人，他口中的亲生母子，又有几分可信？母后让人去提安王，这局棋的真相，只怕远比他嘶喊的要深得多。你们不信？好，本宫今日便说个明明白白。皇儿，你
后背左侧肩胛之下有一枚月牙形的胎记，你的右膝内侧还有一颗黑痣，这2处记针是本宫孙家血脉独有的印记，旁人学不来，假不了。他报得这样笃定，仿佛亲眼见过。可他说的后背月牙、右膝黑痣，根本不是程元身上的记痣。他越是说的屌钉截铁，越是露了马脚。他认得的，分明是另一个孩子身上的印记。林雨，你敢让人当众艳艳皇儿的身子吗？还有你，沈昭宁！当年那一夜，宫里宫外都传遍了，是你这个5岁的丫头，深更半夜抱着个婴儿在宫里乱跑，这事儿林姨压得再死也压不住悠悠众口。本宫倒要问问你，你那一夜究竟抱的是谁家的孩子，又把他抱去了哪里？舒太妃问得好，当年那一夜的事，臣妾确是亲历者，也是唯一的人证。太妃既执意要翻这桩旧案，臣妾正好替陛下、替天下人，把这桩20年的悬案原原本本的说个清楚。这一日，我等了20年。今日御前对证，我手里攥着的不是空话，是当年那夜我亲眼所见、亲手所留的铁证。舒太妃，你自己撞上来的这把刀，可怪不得别人。太妃方才说，陛下后背肩胛之下有月牙胎记，右膝内侧有横痣。臣妾斗胆，请太妃当着满殿的面听清楚臣妾这一句。陛下的身上从来没有这2处记印。陛下真正的胎记在左脚踝内侧，是一枚淡红的月牙。陛下的心口处另有一颗鲜红的小痣，这2处臣妾在20年前那个满月之夜亲眼见过，亲手验过。陛下大婚之夜，臣妾亦曾再三确认，分毫不差。太妃所说的后背月牙、右膝痕痣，陛下身上根本没有。回禀太后陛下，陛下左脚踝有月牙胎记，心口有红痣，与太子妃所说分毫不差，后背与右膝并无任何记痣。不可能！怎么会是脚踝？是心口后背的月牙？明明什么？舒太妃，你心里清楚得很。后背有月牙、右膝有横痣的那个孩子，从来就不是程岩。你认的那2处记账，是因为那本就是你亲生骨肉身上的印记。儿臣参见陛下，参见太后。荣泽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别听他们的，你别乱说话。娘，你慌了。你扶植我，给我爵位，替我娶妻，从来不是为了我这个人，只为我手里那点能替你卖命的用处。今日真相要见天日，你头一个怕的，竟是我会说出什么。太妃娘娘慌什么？儿臣不过是来听一听，20年前那一夜，到底是谁把谁的孩子？今日总该有个了断了。你自讨不薄，你竟敢在一天胡言乱语，本宫为难。你忘了是谁给你安王的爵位？是谁替你谋的王妃？待我不薄。太妃娘娘，这4个字，你也都说得口。舒太妃，事到如今你还想瞒？安王身上有什么没什么，验一验便都清楚了。验什么验？本宫告诉你们，那后背月牙、右膝黑渣根本就在萧荣泽身上。安王萧荣泽，他才是林一10月怀胎生下的亲儿子。当年那一夜，本宫是用了调包的杀法，没错。可本宫调走的是林瑜的儿子。本宫舍了自己的长子，把他扔去顶了缸，自己留下妻儿享福。这天下本就该是本宫的血脉来做。他疯了，他要拿程航是他亲生来翻天，可一急之下又把当年调包的事原原本全招了出来。他到底想认程航，还是想认安王？连他自己都绕糊涂了。这亲口认下的换子之罪，便是最重的一记铁证。你听听你自己在说什么？一会儿说程玄是你亲生，一会儿又说安王是本宫亲生。舒太妃，你究竟想认哪一个？本宫替你说清楚，当年那一夜，你指使秋桐抱走了本宫的程衡，把你自己那个体弱的长子换进了本宫的凤床。你想的是让本宫冲撞排太，这便是你口口声声姓舍长护佑，你舍的是你自己的亲骨肉。你怎么会知道的这样清楚？回禀太后，陛下，安王后背肩胛之下确有月牙胎记1枚，右膝内侧确有黑痣1颗，与舒太妃方才所言分毫不差。不对，这痣子在荣泽身上，那他就是本宫的儿子。可本宫方才明明说他是林瑜的。太妃娘娘，事到如今你还在嘴硬。这后背的月牙、右膝的痕痣，是你孙家的血脉寄身，旁人假不来。
我是你的儿子，你舍出去顶狼20年不闻不问的那个长子。不是的，本宫没有，本宫带你没有。太妃娘娘，你看我的眼神便从来没有过半分暖意。我体弱多病，你嫌我累赘；我课业稍逊，你斥我无用。我样时还小，想不明白自己究竟做错了什么，才换不来生母一个正应。直到今日我才懂，我换不来你半分真心，不是我不好，是从我被你舍出去顶缸的那一刻起，在你眼里，我便是一颗废了的棋子，一桩失败的算计。你恨的是我没能替你把这天下夺回来。原来安王心里那口怨气是被生母一寸一寸喂大的，他错就错在不该举兵谋逆，可把他逼到这一步的人，分明就站在他面前。这桩换子的旧案，毁的不只是一个孩子的身份，更是一个孩子一生的心。就算荣泽是本宫的儿子，那又如何？林姨，你少在这装慈悲！你20年前那一夜就什么都知道了。你明知本宫掉了包，明知荣泽是本宫被舍弃的妻儿，你却装聋作哑，一声不吭，眼睁看着他在本宫手里受了20年的冷淡。你比本宫又干净到哪里去？不错，那一夜之后，本宫便知道，你舍出去顶缸的是你自己的亲生骨肉。本宫也确曾动过恻隐之心，几番想点醒你，莫要苛待无辜的孩子，可本宫不能。本宫一旦声张，便等于告诉天下，程恒曾被调包，那时程恒尚在襁褓。本宫但凡露出半点风声，程恒与你这亲儿，怕是都要死于非命。本宫只能忍，眼睁睁看着一个无辜的孩子受委屈，这一笔账，本宫认。荣泽，这些年你受的苦，有本宫一份袖手之过。母头端坐凤位20年的从容底下，压着的竟是这样一份步步惊心的隐忍。娘娘这20年的隐忍，护下的何止是程江一人，而是一盘步步惊心，错一步便满盘皆输的死局。舒太黑，本宫今日把这桩因果替你理个清楚。当年你为了让亲子登基，亲手把自己的长子舍出去顶缸，程汉被本宫救回，你便迁怒于这无辜的孩子，20年冷待苛责，把他从一个好端端的婴娃养成了如今这般怨愤难平的模样，是你亲手种下的地因，结出的怨不得本宫。陛下，太后，儿臣谋逆，罪该万死，绝无半句怨言，愿领国法。儿臣只有一事相求。儿臣的王妃陆芷是忠烈遗孤，自幼父兄殉国，无依无靠。她嫁与儿臣，是被太妃当棋子摆布的，对儿臣谋逆之事自始至终一无所知。儿臣恳请陛下太后明察，莫要因儿臣之罪牵连这无辜女子。她是这盘棋里最可悲的一颗子，被生母舍弃，被太妃利用，连一桩婚事都是别人手里的算计。可即便如此，他心里头那点对妻子的真，竟还没磨灭。这世道待他实在太薄了。不，荣泽是娘害了你，娘亲手把你舍出去，又亲手把你养成了今日这般，是娘毁了你啊！报应二字原来是这般模样，他想要的从来是富贵权势，可这世上最金贵的东西，明明就在他怀里，是亲生骨肉的一声娘，他偏要拿这个去换一把冰冷的椅子。如今椅子没了，孩子也恨他入骨，他才知道疼。安王萧荣泽借先帝病重之机，勾连外欠，举兵逼宫，谋逆之罪铁证如山。然念其身世可怜，临事知悔，且当殿坦白旧案，未曾抵赖，朕不忍进法，着即押入宗人府，后3司会审，依国法论处。其王妃陆芷确是无辜，不予牵连。林雨，本宫不明白，当年那一夜，你既已查清了一切，为何不当场把本宫救出来，闹个天翻地覆？你若那时发作，本宫早已万劫不复，何须等到今日？你忍了20年，图的究竟是什么？本宫为何不闹？因为本宫一闹，程恒便活不成了。那时他不过满月，是个连话都不会说的婴孩。本宫若当场揭破，你一挡狗急跳墙，本宫纵能扳倒你，也护不住襁褓里的程恒。一个被卷进废储疑云的孩子，便是侥幸不死，这一生也再难名正言顺地坐上那把椅子。那一夜，是个5岁的孩子替本宫把亲儿抱了回来。本宫抱着失而复得的程霞，
立的不是要立刻报仇的事，是要把他平平安安养大，堂堂正正送上那把戟子的事。这事比一时的痛快要难守10000倍，所以本宫忍。本宫用满京皆知的恩宠，把昭宁护在明处，替本宫守着那桩秘密。本宫退掉一封封请纳良地的折子，替程衡稳住东宫。本宫看着你一步步张狂，一步步露出马脚，只等一个能将你连根拔起，又伤不到程衡分毫的时机。这隐忍20年换来的，是程衡清清白白、堂堂正正的坐上了龙椅，是这江山的正统，半分没乱。舒太妃，你拿阴谋算计了一辈子，到头来却输给了一个忍字，这便是答案。本宫还要问你一句，这20年里，究竟是谁亲手害得荣泽落到如此下场？不是本宫，不是程胄，是你。是你这个做娘的，把他推进了深渊。你冷待荣泽，苛责他，把他当一颗废棋，逼得他心里只剩怨毒。你又偏成幼子，连荣泽生了病都嫌他累赘，舍不得多看一眼。今日荣泽举兵逼宫，名为谋逆，说到底都是你20年凉薄结出的毒果。凭什么？本宫孙家与你林家世代相当，论家世、论容貌、论心机，本宫哪一样输给你了？凭什么入宫之后，陛下的眼里就只有你一个？凭什么这后卫、这储君样样都是你的？本宫不甘心，本宫就是不甘心。你输的从来不是家世容貌，你输的是你把人心当棋子，连亲生骨肉都能舍。一个心里没有半分真情的人，纵然算尽天下，也终究守不住一个人。将舒太妃看押起来，他毒杀宫人秋桐，构陷天家血脉，纵子谋逆诸罪，一并移交三司，会同宗人府，依国法定验论处。书是构陷天家血脉，毒杀宫人，纵子谋逆，三司定言，证据确凿。依招朝律，废其太妃位号，破夺一应封告，押入宗人府监禁，终生不赦。安王萧荣则谋逆，本当严惩，临事坦白，从轻发落。削去王爵溜上不还，起掐录指无辜，准其合离归宗，不予牵连。荣泽，岭南苦寒，这些你带着傍身。当年那笔袖手之过，本宫记着，往后的路好好走，别再回头。阿宁，这一路辛苦你了。20年前你抱着襁褓里的孤黄奔，20年后，咱们也有了自己的孩子。殿下，陛下，往后这江山，咱们一同守着。这东宫，这后卫，这辈子只你一个。当年母后推了那满桌的折子，今日姑亲口许你一生一世一双人。5岁那年，我撞破了一桩天大的阴谋，也接住了一份天大的恩情与重托。这一路有流言，有刀光，有数不清的委屈，可我从未想过认命。别人替我写好的命，大龄待嫁被人笑，深宫为妾养人比礼，我偏不认，也把自己的人生一笔一笔亲手改写成了我想要的模样。别人写好的命，我偏要亲手改写。这一回，我做到了。